大家好，我是石头。今天我们路过千青公路的时候啊，就发现公路的上方有一个寨子，房子建得非常的好看，都是白墙青瓦，基本上房子的格局都差不多，上下2层的结构，每个房子呢大概有4、5个房间左右。其实我就比较好奇了，这么优美的环境，建了这么多房子，究竟是谁在这边居住的呢？然后这边的房子是否有闲置的？是否有些房子可以出售的呢？这边刚好是碰到一个大姐在家，我们和她来聊一聊。大姐你好啊。你好。这是你们